生完孩子都长大了，瞅瞅呢，现在都咋吃奶了？哎呀，我天哪，这一个个蹦高的吃啊！耶，这啥玩意儿？这是酸不拉几的！哎呀妈呀，闻起来有点脑瓜子有点鱼迷糊呢，这是！哎呀妈呀，不行了，上头了，妈呀，别脑瓜晕！好啦的，很多粉丝都问你，生完宝宝以后你每天过得开心吗？咱能先把刀放下不？不好意思啊。那你每天过得开心吗？我这个命苦啊！好好说话，可开心了。我每天呢都要为我8个小宝宝们吃饭，你不就生7个吗？你有时候不也吃我奶吗？这个不能说，听见没？猪啊！I don't want to see you anymore.